7:23，早安气象时间提醒观众朋友，现在我们逐渐要进入春天的季节了。明天就是24节气当中的立春，也代表说我们的天气开始要变得越来越复杂。不过首先带您来看到，今天还是持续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一样是北东多云，偶尔飘飘雨，中南部地区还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形态。但是呢，要留意的是哦，在中南部地区可能在日夜温差上面还是稍微比较明显一点。另外降雨的部分呢，今天白天的时候感受上跟昨天差不多，只有基隆北海岸跟宜兰东半部一些比较局部的地方会有零星的降雨，雨势并不明显。但是到了今天晚上明天早上这段时间哦，水汽或者是云层开始要变厚了，原因就带你来看到，主要今天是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但是明天开始慢慢的要减弱。不过我们要特别留意，华南云雨区现在酝酿当中，礼拜六开始这一波水汽就会移出来，影响到我们中部以北东半部地区都会是一个有雨的天气形态。虽然说在礼拜一的入夜之后会稍稍的缓和一点，可是下礼拜二又有另一波东北季风下来，冷暖空气一交汇，天气上哦非常的不稳定。因此未来几天基本上我都会提醒您，尤其是在北部东半部甚至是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都把雨伞雨具备在身上会比较保险一点。那么接着继续带你来看到，在这一波的雨势当中，礼拜六目前看起来雨势可能会比较明显，尤其是基隆北海岸跟东北部地区有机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虽然说刚刚提到了在周一雨势稍微缓和，可是我们要看到的是在礼拜一的时候，这一道锋面移开，但是尾巴的这一道滞留锋面还是在台湾附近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的天气系统会变得比较复杂，变化比较多端，因为呢是天气上整个环境是比较偏不稳定的。不过接下来带你来看到一周的一个天气状况了。在今天受到东北季风的一个影响，北部地区早晚还是有点偏凉到冷，高温大概是在20度上下，但是礼拜六开始慢慢减弱，高温稍微的回升一些。不过我要特别留意提醒您的是，接下来几天都会是一个有雨的天气形态，中部地区同样也是，尤其是在元宵节这一天哦，包含整个中部以北还有台北地区都有很高的降雨机会，所以说如果要赏灯的话，提醒您雨伞要带在身上。中南部地区接下来几天的高温差不多都是在29到30度，但是以下是13到16度是中部地区的低温，接下来几天降雨机会也是比较偏高。至于宜兰花莲台东东半部地区，宜花地区哦，基本上也都会是一个有雨的天气形态，就是受到东北季风迎风面的一个影响，温度变化上并没有很大，同样早晚有一点偏凉意。台东地区呢，在礼拜六礼拜天可能也都会有比较高的降雨机会哦，所以说如果您要外出的话，记得要留意一下最新的天气资讯。以上是这节的气象。